晨到早，欢迎收看今仔日11月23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节目一开始，咱来关心总统大选的登记剩2天尔，哪边敢要合作，即马也唔知。国民党的侯友宜是希望讲会当重新来检视这9份民调，讨论出一个结果。也毋过，民众党已经拒绝因外。黄珊珊昨暗搁伫面册顶头写讲，郭文哲会以民众党总统候选人的身份战到底。也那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昨昏已经请伊的副手赖培霞去中选会领票啊。民进党的赖清德昨昏是陪民进党台北市立委参选人去中选会登记，嘛画出台北8个爱专条，目标是民进党国会过半。拜五就是总统参选登记最后一天，郭文哲竞选总干事黄珊珊日下晡代替郭文哲到中选会领票，半暝也伫面册发文表示。郭文哲会向台湾民众党总统候选人的身份拼战到底，这句话应该真清楚。搁伫老话区讲，够人看唔捌的，那别合搁经理遐。其实科学就是科学，同样的数据不会有不同的结果。现在又要重新再做计算，等于重新来过。其实也是当天晚上5个半小时，那我们不晓得到底在做什么。要求直球对决，侯友宜是建议双方中会协商，公开检视9份民调，专程直播。不过民众党无愿意，国民党是质疑，当初9份民调当中，其中3份为停止无办变排毒，还阁进一步检验。但是谁让它变成了宗旨？我们应该在演绎的，为什么现在没有下文了，而不是撸几次？讲清楚是比较重要的。当初就是没有讲清楚，所以才需要去撸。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派副手赖培霞去中选会领票，是毋是表示参选到底？或者是什么时阵登记？甲是毋是甲郭台铭出现伫同一张选票？伊无加做说明。今天我就是来领表，然后把该做的程序就做好。那也在这里代表郭台铭先生，谢谢大家的关心，谢谢。在民进党部分，台北市立委参选人日日进行联合登记，当初是赖清德到场坐镇，画出拍一支全雷达，8色全上，目标国会过半。台湾在这个当下是经不起纷乱，更经不起试验，必须要有经验，而且充满历练的经验的这个候选人，才有办法成功的带领台湾继续稳健的前进。郭台铭在面册发布郭贵豪最近的联络，表示侯友宜希望郭台铭见证主持，促成南北国合作。韩国到自治3方都无传出共同会面的消息，南北是不是合牵动大选的局势？记者综合报道。同齐关心天气，今仔日是各地拢是稳定的好天，咱同齐来看温度。今仔日各地高温大约是26度至29度，是感觉较温暖、较舒适。也毋过爱说至东南部的温差会较大。也若下暗开始，东北季风会增强，会开始变天。按算西半部，也有东北部低温只有17度至19度。也若东部甲东南部是20度左右。一寡较宽的所在，也有挖近山区的平地，温度会搁较低。另外，恒春半岛也有外岛是爱说至强阵风。雨水的部分，日时今仔日只有东半部有30把雨，暗时开始，这方面水汽会变较高，所以若是到暗时到半暝，东半部雨落雨的范围就会变较大，所以暗时有要出门的乡亲，爱细致天气的变化嘛，爱记哩早雨满雨伞。最近侪国家拢有出现枪杀这款臭虫。咱台湾即马有网友讲，伫大埔网甲有一间旅馆，发现讲房间内底枕头嘛有看到，甲相片抛去哩网络顶悬，爱大家细致。台北市的管团局是表示，因有派人去旅馆稽查，现场是无看到，会继续追踪这间旅社的卫生状况。就以这间位伫台北市网甲龙山寺附近的旅店，和民众投诉，旅馆的枕头竟然敢若有目屎扫出来，向柜台人员反映，只有口头下失礼，无任何处理，可以真生气，甲家庭发文到社群媒体，提醒民众要小心注意。我们昨天稽查的时候，其实现场没有看到臭虫，那也没有虫卵的踪迹。我们局也会持续的将臭虫防范的资讯向旅馆进行宣导。台北市管团局讲，虽然现场稽查无发现到目屎，也过继续追踪业者卫生消毒状况。由最近真侪国家无法目屎的规矩，昆塘专家讲，目屎伊个叫做床虱，
专门伫暗时来扫人的血。一般会使做换一年。较密伫个温暖真实的环境，像床房、床珠这芳的所在，人若是互伊定着家着，会感觉真像也是过敏，是属有资料性的害虫。去旅馆住的时候，大概也要先掀开床单看一看，枕头套打开来看一看，有没有活虫在活动，或有没有血迹干掉的血迹。如果有的话，你就要求换房间了，或换旅馆去住了。专家建议民众对目屎摊开的所在转来了后，应该赶紧把所有衫裤迄日去洗衫机洗，再搁放入60度以上的烘衫机来烘，确实消灭这目屎甲虫仔卵，并且定期检查床单、枕头，抑搁床珠这芳的所在，就使减少目屎的危机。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咱台湾即马是亚洲第2个无非洲地质是非疫区的国家，所以即马咱的边境的管制嘛有较严格。也毋过有一寡人即马就认为讲，桃园机场的排名伫全世界对2019年是第13名，毋过伫今年咱已经落到82名，这甲咱的机场检查伤严格有关系。农业部是回应强调讲，袂因为国际旅客就来牺牲咱国内市地产业，同款会继续抓甲安。阻挡非洲地质工课伫边境解封了后持续进行，旅客若是为疫区入境，都要摕红卡去电工机检查行李，以防有人诈霸回国。毋过有声音认为讲，遮尔严格检查，真有可能就是致使桃园机场伫咧国际航空评比公司排名为2019年的13名。落到今年的82名，不过农业部讲，这是成功的策略，未改变。为了国外的旅客，可是牺牲掉我们整个农业产业的部分，我是觉得不值得。所以我们农业部的立场还是希望说能够维持现在的措施。农业部强调讲，亚洲敢若剩台湾甲日本是非疫区，证明咱国的策略成功，而且市地连带相关的产业产值超过1500亿，边境的检查未当放零。不能松懈，所以说猪瘟进来，我们没有办法防守就死掉了，以后我们就没有猪可以吃了。今年到11月份，边境查到猪肉制品验出非洲猪隻阳性率有甲1成，所以民众下境买的产品嘛爱加强查验。防检署指出，持续用震动的处分，只要查到违法输入，就罚20万。去年实施到今年的11月，已经裁罚8案。查起来是有它的困难性，很多都是被伪造输入的人，或是他是身份证被冒用。如果是累犯，常常有名字出现，我们就可以加强去访视他。卖互病毒入侵，稳定市地产业，才会当甲猪肉销去外国。这个排骨便当都是用台湾猪肉。这礼拜开始，伫日本京滨急行电梯下底38间店面，一个便当卖500块的日票。按算会供应5000粒，猪肉产品销去日本，体现咱台湾伫非洲猪隻防疫的成果。记者综合报道。甲乡亲同齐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AI 开讲机器人即马是真强。台大心理系教授黄宗仁甲伊的研究团队即马发现讲，就算 AI 提供错误的答案，而且大省拢有提早警告啊，啊毋过共款嘛是有77%的人会甲即个错误的答案记起来、记条条。继续关心中国时报，教育部规划要补助公私立大学住宿舍的学生嘛会当领到补助，即个案伫今仔日的行政院会内底会通过。住学校宿舍的学生，每学期会当补贴5000块；啊，若较弱势的学生，每学期是会当补贴7000块。对明年2月份开始实施，大约有275000个大学生会当摕到这条补助。政府一年的支出大约是28亿。来关心联合报，新青年安心成家帮贷推出买盘，即马咱全台湾买厝的厝价、厝贷款的金额拢创下新高。联电中心上新的统计，今年第3季平均买厝的总金额大约是1340万，啊，若平均厝贷款的金额是964万，这两个拢创下历史新高。日本即马是国际新闻，咱来关心一个上新的消息，这是美国甲加拿大边境彩虹桥发生汽车的爆炸案。目前已经知影造成2个人死亡，也有一个边境的官员受伤。不过美国甲加拿大2个国家已经初步认定这毋是恐怖攻击。
美国加拿大边境伫汽车爆炸案发生了后，马上关起来，感恩节进前超过4900万人回乡过节。这时阵发生安尼代志，是记者敏感。英国广播公司 BBC 引用尼加拉瓜地方警局上新的消息，甲纽约受招的加拿大边境这一边无已经知的威胁。了伫社会媒体 X 打文，警方并无大量投入引擎或者是调查。根据这警方高层的讲法，彩轻桥顶悬爆炸汽车来自美国，爆炸地点伫美国境内。这台车去加拿大方向中途，往美国海关站。目前也无清楚，听讲是两个拢是男性的死者国籍。纽约州长霍克表示，无现象显示这是一个恐怖攻击事件。这车受甲真严重，只剩引擎残骸。My God, it's a car, and it's a vehicle, and it's flying through the air. He hit the concrete barrier. 在这发生的时阵，美国总统拜登高度关切事件发展。加拿大总理杜鲁道被问到媒体报道是恐怖攻击，伊表示这爆炸情形真严重。公司新闻恩文玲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日的时伫 G20 用视讯发表讲话，伊有讲到即马爱来思考要安怎停止战争。伊嘛讲军事行动自本就是一场悲剧。这是普京头家用战争来形容俄罗斯和乌克兰的冲突。伊嘛强调，俄罗斯将来都无拒绝要甲乌克兰讲和。出过2摆G20峰会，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参加由印度总理莫迪主持的视讯峰会，这是伊伫俄乌战争以来第一摆对G20领导人发表讲话，讲到一寡领导人对侵略乌克兰感觉着惊，伊形容这场军事行动是一场悲剧。Да, конечно, военные действия – это всегда трагедия конкретных людей, конкретных семей, да и страны в целом. И безусловно, мы должны думать о том, как прекратить эту трагедию. Kстати говоря, Россия никогда не отказывалась от мирных переговоров с Украиной. 普京佫用战争来形容俄乌冲突，毋是克里姆林宫过去常常用的特别军事行动。伊这讲话是俄乌开战以来上温和发言，甲进前常常批评美国正做对比，暗过伊也批评北溪天然气管线爆炸是国家恐怖主义的行为。俄乌前线议员咧加咧交火，俄罗斯一个陆军员伫陆军表现的时阵，互俄军的炮拍着身亡，也佫有20外个俄军也死亡。另外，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日前访问俄罗斯，伊甲国会下议期杜马主席沃罗丁见面，伊表示愿意甲俄罗斯共同促进“一带一路”的发展。明年是中俄建交75周年，中方愿同俄方一道，不断深化永久睦邻友好、全面战略协作、互利合作共赢的双边关系。因为北京一直拒绝谴责俄罗斯侵乌，西方政府界认为，中国伫战争以来继续提供外交甲经济支持，真大程度抵消西方国家的制裁，佮得到大量经济利益，佮支持俄罗斯的战争机器。公司新闻陈伟仁报道。另外一场战争是以海冲突，即马伫卡达、埃及也有美国牵线做中人之下，以色列和哈马斯日前时嘛有达成暂时停战的协议。哈马斯讲以因的手头50个人质来交换关伫以色列加到150个巴勒斯坦的妇人人甲囡仔，双方讲要停战停4天。日本对拜四早起10点要开始放人质。也毋过，即马有上新的消息是讲，以色列的国家安全顾问对外表示，这个计划要延后到拜5明仔载才开始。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日召开紧急的内阁会议，参详甲哈马斯的休战协议，计程是6点钟遮尔久，一直进行到2日头早。激烈的辩论了后，达成的决议是批准。这份由卡达、埃及也个美国3方面将中来调解休战的协议，各方签署完成的24小时了后，哈马斯掠到的240名人质、50名妇女加儿童用的中核自由，来交换关伫的以色列加的150名巴勒斯坦的妇女，也个囡仔，双方休兵4天。另外，哈马斯每另外释放10个人，用个换取另外1天的停火。休战协议内容也包含运准军舰8台、载运医药、也个燃油以及人道救援物资的卡车，经由埃及的拉法关卡进入加沙走廊。Well, it's a life-saving pause. I mean, we have over 2 million people who are in threat of starvation and the outbreak of communicable diseases because of lack of food, clean water, medicine, and fuel to run electricity for hospitals and other life-saving needs.
So without this pause happening right now, we would have people dying as a result. 不过，纳坦雅胡调集内阁表决进程也放话讲，休战无代表停火，以色列要消灭哈马斯，让所有人质平安回来，并且确保加沙永遠無度對以色列來造成威脅。יש בחוץ דיבורי הבל, כאילו אחרי ההפוגה להשבת חטופינו, אנחנו נפסיק את המלחמה. אז אני מבקש להבהיר, אנחנו במלחמה, ונמשיך במלחמה. נמשיך במלחמה עד שנשיג את כל היעדים שלנו. 以色列甲哈马斯同意休兵的消息解出来，美国白宫马上发布总统拜登对此回应。伊伫声明中讲，经过几啊礼拜加禁甲部位领导的接盘，部分的人质将会使甲厝内底人来团圆。对此，伊感觉非常的欢喜，并且感谢卡达甲埃及领导人伫过程中所展现的关键领导力甲伙伴的关系。拜登也俄罗纳坦雅胡支持休战的承诺，强调各方落实协议是非常重要。美国资深官员早前来讲，至少有3位美国公民得到释放，其中一个是 Deputy 理事，未满5岁的查某囡仔阿比盖尔，伊的爸母不幸伫10月7日哈马斯发动攻击迄天来死亡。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来关心非洲刚果共和国11月14到20日时，因国内是举办募兵的活动，因为真侪失业的少年家想要去做兵，逐工拢有超过700人去报名。想要做兵捧铁饭碗，也若伫最后一天11月20迄天，现场是出现搁较侪人，有几落千人，煞造成小挨小客，人打死人，尾也有31个人死亡，超过140个人受伤。画面内底真侪受伤的少年查甫人倒伫涂骹，现场是乱糟糟。非洲刚果共和国的首都布拉萨切奥纳洛体育场，为10时开始举行募兵的活动。按算招1500个18岁至25岁少年人入伍，逐工拢写超过700个人去报名。不过，伫20暗时要结束进前，雄雄约100几千个少年人想要登记入伍，煞逼出人打人的事件，造成31个人死亡，超过140个人受伤。Au niveau de la morgue municipale de Brazzaville, nous avons reçu 32 cas vérifiés et identifiés par les parents. Et nous sommes là, achevés depuis 2 heures du matin jusqu'à ce matin, en train d'accompagner les parents, compatir avec eux. 迄当阵体育馆外口有几千人，有一群人想要甲大门开开，迄若有个人是想要爬围墙入去体育馆内底。有一个无愿意徛命的24岁去参与登调的人讲，因为后壁一直杀来杀去，致使伊的骹拢突轮去。迄若另外一个意外了后有平安活落来的人讲，代志发生的时阵，真侪人打来打去，杀来杀去，尾后伊怎规个唔知人。但精神的时阵已经伫救护车顶悬。La cinquantaine que nous avions gardée, nous avons refait un point rapidement. La majorité était choquée. Ils sont, après les avoir examinés, revus ce matin, ils sont repartis chez eux. 虽然刚果共和国石油甲天然气是真丰富，不过大部分拢掌握伫咧少数的人手头。根据世界银行的调查，首都的青年失业率有到42%，致使真侪少年的查甫人拢烧钱要抢做兵的铁饭碗。也若即届意外，首都募兵的活动宣布暂停，总理嘛下令成立危机处理小组，检察官嘛已经针对意外展开调查。公视新闻新竹编译。今日国际上抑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菲律宾和美国联合海空巡逻的地点伫菲律宾北边的巴丹群岛，离咱台湾上近只有98公里。台海情势较紧张，这即马就成做菲律宾重要的战略地点。另外，日本嘛协助菲律宾伫马尼拉湾进行演练，要提升海上的警备能力。即马寒天到位啊，中国真侪所在爆发囡仔去喂着霾空滚滚的肺炎，加上流感真严重，中国即马是疫情真热烈，病院内底拢是病人，亲像伫北京、上海、广西、河南这小儿科急诊的拢人甜。有的病院的门诊伫哪里要该看10分无看线的病人，去挂急诊的上无嘛要等24点钟才看会到。来关心南韩的总统尹锡悦去英国访问，正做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头一个接待的外国元首。查尔斯嘛办英国最高荣誉之一的勋章，予同齐去遐个韩国的女团 BLACKPINK 表扬因协助联合国的气候公约，来鼓吹爱环保、爱地球。今
镜头等下国内来关心咱国内头一站台湾版柬埔寨案，犯罪集团甲61个人关起来，尾啊害死3个人，因赚的乌心钱是要到4亿，有29个互伫头一批互起诉了后，法院伫昨昏一审宣判。2个主嫌犯的罪超过300条，尾啊拢互判无期徒刑，褫夺公权终身。其他的被告就一半以上，嘛拢互判刑判10年以上。撇了小组攻坚，5平房间内底悄悄是受害者。警方当初调查，诈骗集团用真悬的薪水骗民众去引头路，骗人个口罩交出去，对空拘禁，受到暴力、佮持毒，有61个人落入去这个陷阱，甚至是夺走3条人命，而且心肝真凶，甲尸体等现杀。无爱凶手之一，陈华伟外号地档的，犯320多条罪，一审互判无期徒刑。重要的干部，还佫有鲍如林，外号 SJ。兼操控甲指挥，红掠到进前，搁按算要连续独立来经营，继续诈骗。现在伊分数顶嘛排328条的罪，同款互判无期徒刑。因为我本来就没有想说要他们实行啊，更何况就算要，也判不到那边了。所以我的想法在无期徒刑是最好的结果。这个台版的柬埔寨案件引起社会讨论，29个人伫头一批起诉的名单内底，超过一半互判10年以上，罪名为组织犯罪。加重诈欺到私刑拘禁致死的拢有。2位被告被判无期徒刑的部分，侵害生命自由、身体财产法益呢，这个情况呢，极端严重。那被害人的生理及心理的完整性都遭受严重的戕害。用受害者的口罩洗钱，诈骗到的金额有要到4亿。合议庭批评讲，这个人犯罪手段是真粗残，嘛无要意这个无辜的民众因生理甲心理的损害。身上的东西收一下。关键的总检人是拿刀杜成德，那去用查出是幕后的主使者，搁去用发现讲，伊甲前宁夏路派出所的所长有交结，拢伫第2批起诉的名单。所落来宣判的结果嘛，受到大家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因那虚拟货币维卡币已经互几内个国家认定是非法的诈骗。保加利亚这个创办人即嘛去互美国 FBI 通缉。要搁咱伫台中，最近有出现一个电商集团，以维卡币名义咧进行第2届的诈骗，讲啥物会当摕来换黄金、换轿车、甲换土地。警方嘛有成立专案小组，即马当地侦办，嘛呼吁受害者爱赶紧出面报案。1份就是1份，1份就是1份黄金兑换券，再请大家务必点击。这间大型的宴会厅是坐甲叉，内底差不多有800个人。这间自称是下境电商的集团，顶个月初7伫台中举办投资说明会，在场的哪像拢是买过维卡币去用骗去的民众。因讲只要差不多提出1万2块的手续费，就会当换市大51万的黄金，还佫会当用维卡币来换高级车甲土地。台中市刑大接到证据去现场搜证。有一个集团呢，它自称是跨境电商，那他去找这些以前有投资过维卡币失利的这些名单，来告诉他们说我们要成立一个会员大会，那跟他们说我们有新的黄金的投资项目，就是类似2次诈骗的这样的手法。维卡币是保加利亚人卢亚1968土瓦创立，讲是会当取代比特币加密货币，不过煞无去中心化，资料嘛真好修改。全球诈骗的金额已经超过50亿个美金。这个创办人早就去互美国 FBI 发布全球的通缉。这个电商平台那像是掌握维卡币受害者的名单，利用这些受害者唔甘愿这钱拢了去的心态，伫台湾、中国、越南等等的所在进行二次诈骗、违法食钱。伫说明会现场，拢挑工闪开维卡币等等的关键字，想要以商业行为来暗砍诈骗的事实。110系统跟165系统没有所谓的这个跨境电商或是维卡币的实际被害人。那这部分我们警方呼吁有关被害人。如果要有发现这种被骗行为，马上向全国的警察机关来报案。台中警方讲，目前也无收到下境电商以维卡币的名义2次诈骗的受害者来报案。不过，市刑台已经成立专案小组，专门清查被害者，而且呼吁民众若是有去互诈骗的情形，都要赶紧向全国警察机关报案，确保家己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咱国内一寡大型的企业拢传出受骇客攻击，伫外即马选举要到位啊，治安的攻击嘛一直在增加。政府已经表示讲，咱政府即马会成立个人资料保护委员会的
委员会的筹备处来保护咱国人的个人资料。另外，韩国企业的 Google 昨昏嘛宣布讲，要伫台湾投入100万的美金，予台湾的国家资通安全研究院，要来提升咱台湾中小企业的资讯安全。台湾大型企业泰山、香西、中石化拢传出治安事件，行政院长陈建仁在时受访表示，最近政府就会成立国资保护委员会筹备处，保护国人的个资，也望各企业爱加强治安，若有必要也会请国家资通安全研究院提供帮助。治安院表示，亲像最近我近选举，政府也有一寡下部会治安专案，治安院会使提供技术协助。政府针对像选举或是有重大节庆都会有特别的专案来汇整相关的单位来做这样的应变跟处理。中选会这边也有很好的计划那我们治安院也派人来做技术的协助一直到那个开票当天。另外，为了提升台湾治安，跨国企业 Google 也宣布投入100万美金，予咱台湾的治安院执行 NICE 台湾治安计划。2年来要提升3000个中小型企业甲 NGO 的治安，还有培训治安经济教师。2022年，全世界的网络攻击在亚太区就占了31%，比欧美和全球其他的区域都高。中小企业因为缺乏防护，所以它的被网络攻击成功的几率是一般大企业的3倍，而且它被攻击以后成功以后，恢复的时间会更长。非营利组织它可能因为这样的攻击，造成它的信任会下降。治安院表示，计划会成为访谈中小型企业甲 NGO， 了解因的治安需求，所来培训在职在学的治安教师，落尾迁入接触更加侪需要提升治安的组织，提升台湾整体的治安防护。记者龚条水台北报道。在地新闻来关心19到21这几天，高雄做夜市连续3天失电3解，而且阁有5000多户伫21 9点多失电，阁有民众掉伫电梯内。小连续失电是互当地人是真不满。台电是解释讲，其中有2解是因为地下电缆线伤旧全后期已经会赶紧甲换掉，即马嘛会加强针对做夜地区进行检测。还好没有自备露营灯。规个厝内暗飕飕，民众敢若会当家己点路营顶来烧，因为外口嘛拢无点电火。21暗时9点外，高雄左营区又搁失电，拢总有4938户受到影响，也有50岁女性受困伫咧电梯内底。好佳在消防队到场时阵，人已经互救出来。大概前几天就下午的时候就有停电过一次。台电解说，除了第2届停电是冰山变电所供电出问题以外，其他2届拢是地下电缆线故障。研判是这缆线已经用22冬上过久才会造成大失电。19日及21日晚间2次的停电事故，受影响户数均为4000多户，主因为地下电缆的绝缘劣化，而且故障点位置不同。地下电缆线会当透过仪器事先的检测，台电表示，伫咧2只故障的所在，因检修拢无发现到问题，所以来卖针对故障的范围，电缆线拢总甲换掉，排定专案来检测左营地区重要的线路。毋过连续停电嘛，引起民众不满。3天停了3次电都是很糟糕。这是台电，你们其实这要平常就要保养好啊。你讲那个我们听不懂啊。台电非常的不应该那应该也要做系统性的这个检查。失电的代志嘛，互高雄市长陈其迈批评台电应该爱做系统性的检查，嘛要求台电的高层去到市府说明，由消保官来协助民众讨赔偿。记者综合报道。因若伫家己市是有4条大路，因为青红灯的秒数伤短，过车路的人上无1秒爱行2公尺，才当行到对面。就有家己市议员批评讲，安尼过车路袂输咧走表共款，拢爱用撞的，实在是真危险。摕着手机来算时间，这条65公尺长的路口，青红灯互人行的时间是42秒，平均1秒爱行1.5公尺才会赴。一般人实际行一抓差不多28秒，不过对老人甲囡仔来讲，可能真正难。马煞无啥够来，安尼吼，无切到底哩吼，人迄老大人有诶吼，拢安在动啊半钟就动掉了。可能要再加装个就是行人的号志，让他有秒数的时候
行人比较容易控制他的时间可以走到哪里，起码知道如果走不过去的时候，他就可以停下来，不要说硬冲过去这样子。家己市有议员就是议会质询讲，这个车厢顶卡嘛无互人看剩偌济时间的号志，对时大甲囡仔真无优先。除了这个路口，家己市另外阁有一寡路口嘛有同款的状况，甚至爱行阁较紧，平均1秒爱行2公尺才会赴通过的路口。道路安全标志标线设置好规定第231条，目前我们是1秒1公尺来计算，幼童多的地方我们是1秒0.8公尺来计算，但这个路口1秒要接近2公尺，其实已经不符合现有的规定。这4个路口的一个号志通行秒数的一个建议，那我们会做行人量以及道路几何条件这样的检视，来做一个号志的调整。议员指出，路口车厢顶的设计应该是为着过路人会当安全过车路才对。结果，遮宽的路口过车路的时间遮短，颠倒增加过路人的危险。家己市交通处表示，秒数的设计是考虑到人甲车的数量、路口宽度这因素，会阁详细评估做出改进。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另外，为着要加强出地噪音车，环境部有推动声音翕相的科技执法。中法官伫今年9月份的时，嘛有要增加3套固定式声音翕相的设备。统计到11月中3个月时间，已经发189台车，效果算袂歹。所以，因即摆按算讲，伫年底进前，阁要加买3套。车辆来来去去的车路边，会当看到声音翕相系统当咧科技执法。若是声音超过规定的范围，就会吃罚单。即若准讲即个所在，若有设即个音量的控制的时阵，大卡车也是货车，尤其是物流的车子经过这里的时候，应该他们都会在放慢这个驾驶的速度。有当半暝啊，我是白天嘛是捌讲半大家讲哦，机车还是车开足响的，就很大声，小朋友当下常常嘛去惊到。中华关自2021年开始，原来就有2套移动式的声音翕相，今年9月增加3套固定式，2个半月的时间，取得效益已经超过移动式的绩效。按算年底进前，会阁增加3套固定式的设备。中华旗南中山路。园林的园林大道，另外就是咱山顶要去分横迄个139线道，等于说是比较重要的路段先来安装。成效来讲，像咱今年固定的3点，3个月已经做成180几件的铲除案件，等于说它的成效很明显。环保局表示，除了改装车以外，老车引领有各样或者是不良驾驶习惯，拢有可能会发出违法的噪音。也若目前全国拢总有143套声音翕相系统，环境部也向行政院争取1.9亿的经费，按算伫2025年，全国会设置306套的声音翕相系统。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也若伫新竹地区人口成长是真快速，别个县市的学校即马是惊招无学生，啊，毋过伫新竹的家长煞爱烦恼囡仔无地读册，真侪家长即马拢要求高中爱增加班级，也是增加学校。新竹县和新竹市即马拢宣布，对明年开始，因会增加高中的班级到116学年度为止，上侪阁会当加收1400外的高中生。大新竹地区这几年人口快速成长。因为有科学园区的关系，外来人口增加，拢是少年家庭较济。这个家庭的囡仔有读册的需求，造成别个县市是学校招无学生。大新竹地区颠倒是家长烦恼，囡仔在新竹无学校通读册。因为新竹有科学园区的关系，所以囡仔足济，学生囡仔足济，出生率嘛足悬的。毋过学校无遐济，所以伫新竹。尤其是要考高中的囡仔，真正足可怜，因为因无学校通读。政府推动12年国民教育，鼓励学生囡仔就近入学，读社区高中就好。不过根据统计，大新竹地区的高中班级无够，家长要求增班，也是增加学校的声音不断。新竹县市经过协调，也提出解决的办法。对明年113学年度开始增加，一直到116学年度进前，新竹县的高中计共会增加上侪27个班，新竹市会增加14班，
上济会当增加1400位学生。预计会在116学年度来增加840位到920位的学生人数，来呼应我们这一个116年的就学人口。我相信可以同步的来提升我们县内高中的整体的质量。所以总共增加了14个班级，那每一班是38人。那就有这样的方式，让我们新竹市的孩子能够留在我们新竹市就近入学。另外，新的管区目前把拢向阳明高等大学争取成立县高中，除了满足多元入学的需求，也希望会当加一间高中，让新竹的高中生会当留在新竹读册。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文化新简介来看第43届53连奖艺术奖得奖人之一是摄影家谢三泰。谢三泰伫台湾解严迄年，伊进入自立暗报做摄影记者。迄年开始是咱街头运动真侪年代。谢三泰嘛，因为安尼生记录过侪街头运动、街头示威。伊的镜头毋但记录咱台湾民主化的过程，嘛看到真侪社会上的弱势。踮伫咧台北市中心的自由广场，疫情过后，已经会当看到来自各地的游客。这个看起来恬静的所在，对走过新闻的摄影家谢三泰来讲，有无共的基地。我走的新闻主要是政治新闻，所以我大部分拢是伫咧这块咧啊吼，这块咧叫做博爱特区街头运动的一级战区，啊，所有要请愿的，毋是立法院。啊，所有要游行的，就是来这集结，无上尾啊，就是伫这做终点，啊，无就是总统府做上尾啊一站。谢三泰伫平湖出世大汉，20岁迄年去高雄做兵，开始对台湾人脉较深。因为对摄影有兴趣，谢三泰退伍了后就上台北，伫1987年解严迄年，到自立暗报做摄影记者。伫自由广场这搭，谢三泰印象上深的是1990年的3月学运，也就是亚必合学运。迄时有来自全台各地的学生踮遮静坐。这张相片就是伫这位置学生的剧团来遮做一个行为艺术的表演。牌楼下的所有会当画的，拢来写什么国会全面改选，还是总统直选。国家人权委员会主委陈菊认为谢三泰的影像，毋但记录台湾民主，也推动台湾民主。推荐谢三泰得到这摆的53年艺术奖。不过谢三泰真谦虚，伊讲伊只是咧做记者应该做的代志。你讲讲的我唔敢讲啊，但是我感觉记者就是有一个责任要让社会知影这个代志。民众甲警方，你知影，咱做记者，拄啊伫咧因两个磨合的中。哦，咱必须要徛在因中，才有法度采访两面的声音。2002年的时，谢三泰认为台湾媒体环境已经改善，伊就决定离开媒体的工作。这几年，伊当去故乡平湖出版《咸水庵平湖印记》这本册，也为电影《罗马到15号》翕戏剧的相片，换另外一种方式记录台湾。伫最近，谢三泰也当咧整理家己30-40年来的摄影作品，拍算变做一本册，让侪无经历过街头运动世界开花年代的少年人，也通知影台湾民主历史的过程。记者郭不根、张水台北报道。再来镜头来台南柳营大天府举办柳营王船游王号已经做好啊！庙方为特别保留文化，特别放69年前有按炮工的王船造型。这只王船拢是遵照传统落做的，就是希望咱的文化会当继续流传落去。庙埕头前老街滚滚，侪人来斗捡这只游王号，因完全靠人工来替王船开水路，要甲捡到50公尺外的王船地，完成开工典礼仪式。台南柳营大天院每3档办一届的王石祭典，是地方重大盛事。伫去年嘛，红列做事市定民俗。经过了解，这是唯一无靠海真罕看得到的内陆王石。城袂少家长带囡仔来练捌在地文化。哎呀，要带囡仔看，啊说看王船的水。后礼拜要是来出像今年做的较特别啦。讲恁遮在地人，敢有讲做期待讲这做王船？会啊，足期待。因为3档啊烧一届，
啊，别位也看无。这只油王号船身15公尺，宽6公尺，别风开上百万打造。详细看王船顶头参一般的形无烧伤。别风指出，为着要保留原本的样，因这个复刻69年前王船的造型，除了王船内底敢若有王虎尔，船身两边恢复成有10门炮。另外，别风提当时因互外国杂志看出来的封面，互大家同做比对，这嘛是传承文化上好的证明。过去并无妈祖楼，所以阮早来甲迄个妈祖楼来取消。伊两边吼，咱也看到，会看到伊吼有10门炮，吼，但是属于正准的造型。正准的造型已经叫改无去，拢以八仙啦，以吉祥的图画。吼，来取代这迄个炮管。期到重头戏要办小王船科技，标风指出，上王主要有众神祝福、扫除瘟疫的意义。伊嘛借此希望甲珍贵文化资产世代相传。记者伫台南采访报道。国家人权博物馆主办的人权艺术生活节后个月起过，今年是第4届啊。希望透过艺文活动来传达人权议题，希望人权的观念会当真正走入咱的日常生活。客家歌手米莎演唱客家歌来为人权艺术生活节开幕记者会开场。艺术节办到今年已经是第4届，今年以自由的灵魂做主题，出外展览的方向，希望大众透过艺文活动来思考人权的时，会当有多元的面貌。不管是白色恐怖的记忆也好啊，就是这种政治人权的追求，或者是对移工的人权，对于原住民的人权，对于无障碍的这种艺术的这种追求，那在这个人权议题上面都可以有不同层次的开发。今年艺术节有亲子剧场来自清水的囡仔，要演出白色恐怖受难者蔡坤林的生命故事，更有以陈文成命案创作的舞台剧陈文成的证明题，甚至有判手夹和高重明的摄影展，要让大家看到台湾白色恐怖和香港抗争的相片。文化部嘛，希望透过丰富的活动，让大众了解自由人权的重要。我们希望透过艺术这样的方式来让更多人认识人权、看见人权，直到它内化成为所有人灵魂的一部分，而那一天人权才会是真正的普世价值。今年的人权艺术生活节开幕音乐会拍算办伫12月初2，活动有音乐、摄影和艺术表演等等，时间有半个月，要带领民众来认识无同款的人权议题。记者卢尚如、曾俊佑台北报道。国际新闻来关心，全世界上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币安涉嫌运转哈马斯这一寡恐怖组织，透过这个平台来洗钱。即嘛是互美国政府指控违反洗钱法，也有相关的银行法，罚款美金43亿，算算的是新台币1350亿。因为因的执行长即嘛已经同意落台。Binance has agreed to plead guilty to willfully violating the Bank Secrecy Act, knowingly failing to register as a money transmitting business, and willfully violating the International Emergency Economic Powers Act. 美國政府針對幣安進行幾廿年的調查，總算有結果。司法部長拜二宣布，這間全球上大間加密貨幣交易所已經承認犯洗錢甲制裁法。幣安的執行長趙忠平原底面臨年半的刑期，後來雙方達成和解，幣安同意付43億的美金。差不多代表1350億的罰款，而且趙忠平嘛會家己落台。幣安即屆去互動盪處分，主要是因為有在恐怖組織甲違法分子透過平台洗錢、轉移資金甲非法賺黑心錢有關係。Binance was allowing illicit actors to transact freely, supporting activities from child sexual abuse to illegal narcotics to terrorism across more than 100,000 transactions. That includes transactions associated with terrorist groups like Hamas's Al-Qassam brigades, Palestinian Islamic Jihad, Al-Qaeda, and ISIS. 趙忠平在中國出世，12歲時陣搬去加拿大。2017年，伊在中國成立幣安，後來家業務重心轉移去外國。這個產業發展了真好，嘛可以愈來愈好業。想不到最近加密貨幣科學小連鎖逼出買台，這個月初 ，FTX 執行長弗瑞德因為涉嫌甲用戶100億美金的資金弄蕩去，向紐約陪審團裁決，詐欺甲洗錢的罪名成立，相當會當判110年。FTX 嘛因為安尼倒去，
即马备案虽然透过和解甲公司保掉咧，毋过对加密货币产业是佫造成真大打击。公司新闻张慧敏编译。伫中国无言论自由，中国嘛管制媒体，这拢已经毋是新闻。也毋过中国即马是甲一寡批评中国嘅中国网情，即马开始受因中国政府的威胁，开始咧逃亡去海外，搬山过岭，用偷渡的方式走去美国。另外，佫有一个反对人士，名叫做孙林，因那亲像是因为伫网络顶头转传习近平去美国的期间，互抗议的影片，尾啊，互中国的警方拍死。这个案件即马嘛引起国际上的关心。是我刚刚到，和我的丈夫、我的孩子，用最艰难、最艰险的方式来到这个地方。伫 YouTube 频道内报平安，中国网络红人大咧出记者，进前定伫中国嘅社交平台评论中国事情。几个月前，雄雄暂停更新，上搁再转来到镜头头前，讲家己因为受到中共当局威胁，实在是伤惊，才选择规家用走私方式偷渡到美国，就是一无所有，是新的开始。比起丛林的艰险，比起路上国外遇见的那些黑警黑帮，比起这一路的千险万难，让我更恐惧的是，随时可能都会有几个壮汉突然闯进我家，强行把我带走。让我恐惧的是，会有人拿我软肋来威胁我。所谓走线，就是中国民众利用免签证飞到南美的厄瓜多，然后经过哥伦比亚、巴拿马、墨西哥这国家，再过进入美国申请庇护。走线客一般爱搬山过岭，经过无开发的原始的地形，才发到行完全程将近5000公里偷渡路线。进前于批评中国防疫政策列入甲外号国马哥的网络红人陈孝天，5月出国了后，也以走线方式到美国。近期这样的选择这样的方式比较多包括在7月所谓的反间谍法，或者是说针对所谓的国家保密法，也在进一步来修改，要推出新的办法出来。所以显然，在目前中国内部的这个所谓的政治的环境，其实对民众来讲当然是一股压力。近年来，中共为了维持社会稳定，开始管理自媒体甲牵制言论。长期被监控的中国一级人士孙林，敢若因为伫网络转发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美国期间遭到抗议影片，南京公安局人员去因兜，警方敢若拍孙林，17送医了死亡。海内外一级人士甲团体拢发表公开批，要求展开独立的调查，追究责任。根据外国媒体报道，孙林死了后，情某甲查某囝行动遭到管制，境内朋友受到警告，并且禁止上网。记者综合报道。咱讲爱水是天性，伫日本的福岛，就一个100岁阿嬷，伊做化妆品公司的美容顾问已经超过1甲子。伊伫今年嘛，互列入去金氏世界纪录。伊讲会当帮助人客变水，是伊上界欢喜的代志。对镜慢慢仔地画白白，佮补一个混含胭脂。住伫福岛市，今年满100岁的荷里诺托莫克，佮呾嘛是逐工拢有化妆，因为目前佫是日本一间化妆品公司的业务。荷里诺托莫克是伫39岁迄年，为着趁钱来饲3个囡仔，才决定对家庭主妇变做上班族。逐工拢画了水水，穿宽大鞋，一间一间去推销化妆品。唔知影的厝边佫准是讲伊是酒家女，拍拼做工课的托莫克，迄当阵的薪水佫捌是伊做公务员的翁的3倍，才过来得做事嘛得到公司的肯定。今日推荐伊得到金氏世界纪录的认证，是年岁上大的查某美容顾問。100歳っていう堀野さんの年齢ですと、堀野さん合わせて4名ほどいらっしゃる。ですが、今回のそのギネス世界記録の認定においては継続的にお客様へのご案内だったりとか販売の実績があること、そして、定期的に新製品の勉強だったりとか研修会に参加の実績があることっていうところも条件になっておりまして、なんていうかいわゆる現役で今も継続的に活動をしていらっしゃる方ということで堀野さんが選ばれています。荷里诺托莫克是真爱这个工课，除了真骨力得保养皮肤，伫厝伊嘛拢做运动保持健康。伊讲只要活咧，就会继续来做美容顾问，帮助其他的人变甲更较水、更较快乐。东视新闻张慧敏编译。来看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低18度，上悬27度。中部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有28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是29度；东
东部的温度上低19度，上悬有27度；外岛的温度上低18度，上悬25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再去9点，咱再会。